家人们，下雨天最适合干嘛呢？当然是睡觉啊！下面请欣赏狗剩独奏《咕噜噜》。OK， 烂皮蛇醒了，看着你打哈欠，我都想跟着打了。哦呦，还来！好，好。你有没有跟着打哈欠呢？清早起来，花花镜子照，梳一个油头桂花香。感谢天，感谢地，雨终于停了。此情此景，这样吟诗一首。花姑娘。是在说我吗？花姑娘，那我可就过来了。跑过来一个小猪，比的就是速度。姥姥给狗剩布置的小床有一种忆苦思甜的美好，看给狗剩嘚瑟的。麻烦给我的爱人来一杯摸黑头。你他妈扒拉谁呢你？但是龙城飞将在康望 baby 东晒。你告诉我这谁挠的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妈，别生气好吗？妈，听说这个姿势能长寿，请你像我这样做。还真是一动不动像王八。6，祝各位长寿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拜拜。